司马昭消灭蜀汉后，孤立的东吴为什么还能坚持17年？天下大事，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。对于三国这一历史阶段，虽然魏蜀吴三家较量了多年，但是这一三足鼎立的局面从蜀汉灭亡开始被打破。根据陈寿在《三国志》中的记载，公元263年，蜀汉后主刘禅向邓艾的大军投降。不过在蜀汉灭亡后，孤立的东吴却没有立即被消灭，直到公元280年5月，也即蜀汉灭亡后的第17年，东吴才被司马氏建立的西晋所消灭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司马昭消灭蜀汉后，孤立的东吴为什么还能坚持17年？首先，对于东吴来说，之所以还能坚持17年，离不开长江之险的地理优势。在魏蜀吴三国中，魏国在人口、士兵数量、经济等方面均远超蜀汉和东吴。而对于东吴和蜀汉之所以可以抗衡强大的曹魏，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有险可守。就蜀汉来说，有山川之险，也即蜀道艰险，易守难攻；而就孙权建立的东吴，也有长江天险可守，这也是赤壁之战获胜的重要原因。除了长江天堑之外，对于后期的东吴还拥有陆抗等名将，这也是且得以坚守的基础。其次，虽然司马昭派遣钟会、邓艾等将士消灭了蜀汉，但是到了公元265年，也即蜀汉灭亡的两年后，司马昭就去世了。根据陈寿在《三国志》中的记载，咸熙二年265年，司马昭病逝，年54，葬于重阳陵。数月后，其子司马炎代位称帝，建立晋朝，追尊司马昭为文帝。因为司马昭的去世，司马炎等司马氏的第一要务不是消灭东吴，而是确保其内部的稳定，防止曹魏势力的死灰复燃。即便是司马炎成功篡位后，也需要首先维护自己内部的团结。再者，在司马昭去世后，晋国作为一个新建立的王朝，不仅要处理自己的问题，安抚各方势力，而且对于刚刚占据的蜀汉，晋国也需要全力安抚。对于刚刚平定不久的蜀国，因为刘备、诸葛亮的多年经营，自然在心理上是朝着蜀汉的。比如诸葛亮去世时，益州百姓就非常悲痛，由此对于刚刚建立的晋国，需要加强对蜀国的安抚，等到能够全面掌控蜀国后，才是对东吴进军的良好时机。否则一边对东吴动武，一边又要面临蜀地叛乱的问题，晋国的压力就大了。最后，对于三国这一历史阶段，虽然魏蜀吴三家争霸吸引了大家的注意力，但是对于魏蜀吴这三个国家几乎都面临边境少数民族的问题，不如蜀汉要征讨西南孟获。而就晋国来说，北边的鲜卑族是其重要威胁，对于历代中原王朝，北方的游牧民族都是一个强劲的敌人。而西晋为了对抗鲜卑族势力，确实耗费了巨大的人力武力，由此司马炎用兵北方也是东吴孙皓可以苟延残喘的重要原因。